唱了一首老歌，凤飞飞时代的歌曲，是特别为今天练的，是吧？没有啊，自己就会了。为什么选这首歌？这很老哎，这歌年纪比他还大哎。刚刚我们在插着的时候，他说叫祝你幸福，其实歌名不叫祝你幸福，应该叫爱的礼物吧？爱的礼物嘛，送你一份。爱的礼物，我的是祝你幸福，我也不知道。青菜啊，青菜，反正就是个好兆头嘛，对不对？哦，你招数好多，他刚刚还去勒那个吉他手。而且你的手势也很多，手势也多，像耶，这哪一招啊？你是在学日文是吧？最近没有啊，就是那个气氛，气氛哦，对啊，哦，而且他们也，你们也好配合哦。对啊，那所以他喊什么，你们都 OK 的。对，那此时此刻现什么气氛，觉得有什么样的手势呢？对啊，现在就是现在应该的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那休息一下有什么样的手势？就这样子放下来就是。哎，对，放下来，因为待会还要唱，好不好？还要不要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而且我刚看好久。我觉得老萧是今天晚上最切题的一个歌手了。你看他外面是虎年，对，里面是兔年，白兔。哎呦，你小腹怎么那么大？哪有啊？没有。你看凸成这样，并没有。啊，娇娇，这是肌肉。我跟你有本事你拿出来。我没本事。哦，这是肌肉。对，尴尬。哎，你看外面是虎年，里面是兔年，很有心哎。哦。哎，你这样吼都不用喝点水吗？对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好吧，来一口，来一口哈。对对对。给他一口水，给他暖一下，暖一下。还有，待会还有三条歌，让他喝一口水。对对。那我觉得，因为天气真的好冻哦，已经12度，我们让他去泡个澡好吧，让他去。去，等一下泡完再回。对的，去个角质，慢慢来。艾乐芬 ，Summer， 新年快乐！还硬要跟他经纪人打招呼。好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还有三条，我们还没有结束哦。是。怎么感觉有点累了哈？你来问比较好啦。你乐吗？你是那边满脸哦，干嘛？你够辛苦啊，怪怪的。好 ，OK 了 ，OK 了 ，OK。好，那我们再准备了啊，再把现场给静腾。好，加油啊，加油加油！好，我们准备继续现场静腾精彩的演出。